我年年买哦，年年都失望，但年年都在想下一个应该会更好，连亲妈都不认识哦，不知道的还以为穿着是去抢银行。夏天必备的亚麻怎么办？亚麻不是很容易皱吗？其实不是这样的，亚麻和亚麻会差很多。那这个鞋，这个驴蹄到底是谁给他选的？真的好笨重啊！这样穿整个人就变成了333等分了，真的很难看啊。什么小肚子啊不够挺的臀部啊都会一览无遗哦。38度的高温天身上套一个这样的塑料袋，这种感觉是有多么的酸爽。好啦，大家好，欢迎回到小珍杰西卡这个频道，又到了大家喜闻乐见的什么不要买的环节了。那今天就给大家分享8个我觉得在夏天不推荐买的单品，抛砖引玉哦。对了，其中我最不能理解的一条呢，在这支影片的最后还会分享 Kiehl's 一个很好用的防晒产品哦。记得点赞订阅，同时加入我的 Facebook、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那我们就开始了。是不是有不少朋友呢跟我一样曾经买过这样的无带 bra？ 其中呢不少这样的无带 bra 其实是可以加肩带的，而且肩带呢可以玩出各种花样来。每次看到这些官网图片都觉得好心动啊！哇，露背啊、吊带啊，什么样的衣服都可以穿这种内衣真是绝了，赶紧下单，对不对？但是恕我直言这种无带 bra 就是个巨坑我年年买年年都失望，但年年都在想下一个应该会更好。但是今年我决定再也不会买这样的无带 bra， 这是我最近买的2个这几年就基本上没有穿过。为什么呢？是因为所有的无带 bra 都会让你的胸型呢变得特别的奇怪。无论穿什么样的上衣这个 bra 的轮廓呢都会不小心勾勒出来，会显得不太得体，尤其是上沿的部位。再加上奇怪的胸型真是完全不能忍。而且呢，因为无带 bra 它本身包裹的面积就会比较小一点嘛，副乳是没有办法把它藏进去的，所以你穿稍微有一点点合身的衣服呢，你的腋下的副乳就会非常的明显，卡出印子来不是很好看。哪怕你穿一个宇宙大牌这样的无带 bra 都会毁了整件衣服的美感有点可惜了。所以我再也不会买这种无带 bra 了。其实吧，有的时候有些衣服稍微露出一点肩带没有我们想象中的那么难看。一般来说呢，黑色肩带是最保险的。比如说呢，我之前刚刚入的这条 J. Crew 的裙子，它呢就是吊带的。但是呢，我就穿的是黑色的内衣，细细的黑色肩带露出来并不觉得难看或者不得体前提是呢，肩带要稍微细一点就可以了。那我搭配的这个内衣呢，就是来自 Zara 的。考究一点的话呢，就选和衣服颜色比较接近的内衣。比如说呢，我这一件你就可以选一个深咖啡色或者卡其色的内衣这样肩带露出来呢会更加浑然天成一点。我个人反而是觉得这样的肤色内衣呢，肩带尽量不要露出来，因为太像内衣了就没有那么雅观了。像黑色、棕色、卡其色都是完全 OK 的。所以吧，这种费钱又不怎么好看的无带内衣就不要再买了。夏天嘛，就很自然的想穿一点花花的图案比如说这种小碎花裙子，感觉穿上哇，一秒就有法式风情了。且嘛对于我这样的中年人来说，其实这种花花裙子已经不怎么适配了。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之前呢曾经买过一条樱桃裙，差不多10年前穿的时候我都觉得元气满满。虽然那时候我也已经37岁了，但穿上觉得还是蛮好看的。但是我前2年拿出来再穿，就觉得哪里都不对头。因为这个时候呢，人的气质和碎花裙呢就比较的不适配，很违和。因为本身到了一定年纪嘛，脸上的胶原蛋白就流失了，那这样比较复杂的碎花呢，就会让我们的脸色看起来更乱，更没精神。再来一条碎花裙也是我前几年旅行时穿的看完照片之后，我直接回来就把这条碎花裙给断舍离了。因为呢，自己现在的身材也不像年轻时那么紧致了，其实体重是一样但这个维度看起来还是不一样的。你穿这样的碎花裙呢，会给别人一种强行要熬成少女那种装嫩的感觉，反而呢会有那种大妈味真的不太适合。所以呢，我再也不会买小碎花裙了。当然了，也不是说不能买有图案的衣服这个时候呢，我觉得轻熟女比较适合的是大色块和比较干净的线条，比如说条纹就是百试百灵的，或者是波点更加复古一点，或者也可以试试看几何图案蛮有气场的，适合轻熟女穿。如果实在想穿花一点的衣服的话呢，可以穿在下半身，只要远离脸部，这样的效果就会好很多。
夏天的衣服嘛比较轻薄一点哦，那相比冬天的衣服呢，本身就比较容易起皱，但是一定要注意哦，千万不要买那些一穿就皱的衣服哦，因为皱呢就会显得很廉价，真是一皱毁所有。那么问题来了，夏天必备的亚麻怎么办？亚麻不是很容易皱吗？其实不是这样的，亚麻和亚麻会差很多。那有的朋友呢觉得亚麻很皱很难看哦，那有可能是因为穿到的亚麻呢品质不是特别的好。那这种亚麻呢，通常纤维很短很硬哦，很容易产生一道道的折痕啊。你看这一套亚麻的西装就能够感觉到下摆这里就有这种 Z 字的硬折线，就很难看。这种亚麻呢会越穿越像咸菜，但是好的亚麻就不会。真正高级的亚麻呢，纤维比较长，比较柔软，而且垂感很好，出来的皱纹呢也是比较柔和的、淡淡的那一种，就很有流动感。所谓的富贵皱就是这个意思。比如我身上穿的这件优衣库啊，虽然价格不贵，但它因为是欧洲的亚麻嘛，所以品质很好。你看我都没有怎么烫哦，看起来这种皱就是很有那种呼吸感的那种。又比如说我这件刚入的 J. Crew 就是来自爱尔兰的亚麻，它呢就会更加柔韧一点哦。虽然它还是会起皱啊，但是皱得更软更自然啊，不是那种硬折线，穿上身呢就有那种 old money 的感觉。那如果真的很介意亚麻比较容易皱的话呢，就可以试试看亚麻的混纺，比如说和棉啊或者天丝、丝绸这样的混纺，那这种混纺面料呢会更加不容易皱。秋冬天嘛，穿裤子比较多，穿什么样的鞋子呢？有的时候看不太出来，但是夏天就不一样，经常穿裙子，鞋子一看就能够看到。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呢，前几天巩俐在戛纳红毯上穿了一件非常美的黑色 Balenciaga 的礼服，但是转头一看，她搭配的是什么鞋？我的天哪，这个鞋，这个驴蹄到底是谁给她选的？真的好笨重啊，而且看起来很过时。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设计师本身的手稿，搭配的是比较纤细的高跟鞋，哎，是不是就感觉这样的搭配会更加时髦，而且更加轻盈一点呢？当然这里也要做个防杠声明啊，我对巩俐没有任何的意见，我非常喜欢她，我这里纯粹讨论的就是她搭配的这双鞋子。所以呢，我一直是觉得千万不要买的就是这样的厚底鞋，无论是高的防水台啊、内增高啊，或者说这2年特别流行的厚底的洞洞鞋都不要买。尤其呢，最近流行比较慵懒随性的穿搭风格，本身这种衣服呢就蛮有呼吸感的，再跟一双那么笨重的鞋搭配在一起，完全不搭。那么说到这里，我相信也会有朋友说了，哎呦，那是因为你个子高好吗？你不需要穿厚底鞋，我们个子娇小的朋友怎么办？哎，恰恰相反啊，个子娇小的朋友也不应该选厚底鞋。为什么？因为本身个子娇小的女生就是比较小巧玲珑、比较轻盈的嘛，在脚上搭配这么厚重的鞋，整个人看起来就会更加的不协调，非常的奇怪。而且这种鞋子搭配上去之后呢，就会很显眼，第一眼就看到有那种大家快来看啊，我好矮啊那种感觉哦，所以真的不要去选这种厚底鞋。这里呢就请出阿娇做出错误的示范啊。那个子比较娇小的女生呢，我觉得可以试试看稍微有一点点跟的乐福鞋，比如说1.57米的 Emma Roberts， 她这一双乐福鞋就选得很好，很轻盈，但是又能够帮助长身高。或者是小猫跟鞋啊，这可是天选之鞋哦。你看 The Row 的创始人 Mary Kate Olsen， 她就很爱穿这样的鞋子，和身高匹配，也是能悄咪咪帮助长身高的。都看到这里了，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呢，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关注我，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对了，最近频道也有一些改版哦，所有想要买东西的朋友呢，一定要记得加入我的 Facebook 和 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在那里呢，我会每天分享8到10条我的同款、明星同款以及全球更多更好的折扣等你来玩。那我们就接着往下说。这2年呢很流行5分裤，比如说呢已经火了有好几年的这样的百慕大短裤，蛮帅气利落的，还有今年特别火的很复古的 Capri 裤子。但是这种裤子我现在是不会买，不瞒大家说，其实我以前呢是买过的。你看我穿的时候就是完全暴露了我的身材缺点啊！一方面我的腿呢本来就不细的，你露出这整个一截小腿啊，真的很暴露缺点啊！而且呢，因为我身高也没有那么高啊，这样穿整个人就变成了333等分了，真的很难看啊！大家要注意啊，我这张照片呢还是自拍，自拍是可以借角度的，而且我还伸了一条腿，其实是有点 cheat 的。在实际生活中啊，像我这样的人穿这种5分裤更是灾难。其实啊，这种裤子呢，我相信如果搭配一个有一点点跟的鞋子，可能效果会更好一点。但因为我的日常生活里面是不太穿有跟的鞋子，所以这种5分裤跟我是绝缘的。
夏天嘛，就追求轻松舒服，很多商家呢就会出100%莫代尔的单品啊，哇，每次买的时候就觉得哇，好软啊，好舒服啊。但是买回来之后，基本上每一件都会后悔，因为的莫代尔面料非常的软，非常的薄，过于的贴身。穿在身上呢，完全不能够修饰身材。那本身呢，我们的身材就没有年轻时那么好。那这时候再穿这种衣服，真是雪上加霜啊！什么小肚子啊，不够挺的臀部啊，都会一览无遗啊，没有任何的修饰性。也没有任何的气场，穿上真的是跟睡衣差不多。而且纯莫代尔面料多洗几次呢，就很容易松松垮垮，尤其领口这里啊，真的看起来就会比较廉价。所以夏天呢，尽量不要买100%纯莫代尔的衣服，尤其是连身裙。如果一定要买呢，可以买莫代尔混纺的衣服，会好很多。夏天呢，也要尽量避免买100% polyester， 也就是聚酯纤维的衣服，尤其是这样的连衣裙。看着是挺好看的，但是穿上身啊，在高温天啊，简直就是活受罪。因为聚酯纤维其实是合成塑料来着，它呢是没有办法吸湿排汗的，一旦出汗之后呢，就会全部粘在身上。而且它的纤维呢结构非常的紧密啊，就像在身上套了一个塑料袋一样。大家想想看啊，38度的高温天啊，身上套一个这样的塑料袋，这种感觉是有多么的酸爽啊！所以大家夏天就要少买这种100%聚酯纤维的衣服，尤其是连身裙啊，就不要给自己添堵了。夏天到了，防晒很重要，但是过度防晒，什么脸基尼啊、帽子、墨镜、手套、防晒衣，武装到牙齿，连亲妈都不认识哦。不知道的还以为穿着是去抢银行。大家想想看啊，防晒的目的是什么？我不是为了防晒而防晒啊，我是为了防止皮肤晒伤、晒老、晒黑。那目的就是想要自己变美啊。但是你包成这个样子，谁能够看到你的美貌？是不是适得其反了呢？适当防晒我觉得是必须的，包括要涂好的防晒霜，可以穿那些比较轻薄的衬衫当做防晒衫来用，或者穿防晒小夹克，戴帽子戴墨镜都可以，甚至打把伞我觉得也是 OK 的。我就在纽约街头看到过不少人，不是亚洲人啊，就拿着太阳伞的，没问题的。但是真的没有必要里3层外3层这么武装到牙齿有点恐怖的。那说起防晒呢，最后就要分享一个我最近一直在用的特别好用的防晒产品，就是这个 Kiehl's 的 SPF 50。说起 Kiehl's 啊，它还是我的老东家欧莱雅集团旗下的一个高档化妆品牌。它呢是广谱防晒，也就是既能够防晒黑，也能够防晒老，同时呢还增加了胶原蛋白肽，还有一些护肤的作用。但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噱头了。不过这款防晒胜在肤感特别的好。先看质地啊。它其实有一点点像精华的质地啊，但是呢流动感很好，上脸呢一抹就开，在涂它的时候呢就会有一种涂精华的感觉。老规矩啊，防晒要用足量，我呢就用了2指的量，涂上脸完全不会觉得油腻的，但是呢还蛮滋润的，长效保湿，没有什么味道，最重要的就是不会起泥啊，这一点呢我特别的喜欢。那在用这个防晒之前呢，我还用了他们家一个明星产品，就是这个24小时高保湿霜。它呢是冰淇淋质地，非常好涂开，延展性呢也很好。上脸推开之后呢，能够被皮肤迅速的吸收，也不会在表面呢留下任何的油光，非常的清爽。这在主打深层滋润的面霜中呢还蛮难得的。而且呢这款面霜的配方呢非常的扎实。包含橄榄角鲨烷，这个是品牌的标志性成分，能够和人体的皮脂膜完美融合，在皮肤表面呢形成一层透气的保护膜，防止水分蒸发。还有珍稀南极冰川蛋白，具有极强的抗干燥和抗寒的特性。神经酰胺 Pro 能够维稳和修护，3个核心成分呢就完成了吸水、锁水和修护这样的一个闭环啊，所以呢它能够达到24小时保湿这样的一个效果。因为现在我们还没有那么的热，我个人觉得应该再热的天气呢，用这款面霜对于我这样的大干皮问题也是不大的。而且大家不要以为夏天不要补水，要知道在空调房里面真的这个水分蒸发的可是不得了啊，所以还是要好好的补水啊，缺水是皮肤老化的第一步。再接着呢就是他们的这个牛油果的面霜，我这里吐个槽啊，真的这个包装实在是质量不是太好，我用了一段时间，这个包装都已经有点糊掉了。这个要扣点分啊！这个呢是含有牛油果油和乳木果油，你看它的颜色还有质地都蛮像牛油果的，软软糯糯的，对不对？
对了，他们家产品都没什么味道的，这点我也蛮喜欢的。那这个眼霜呢，也是一推就能够化开，润而不油，完全不会闷脂肪粒的，滋润保湿，细纹皱纹、眼周暗沉、熬夜肿眼泡什么都可以改善，还可以涂一点点在法令纹这里这是我之前在 beauty 行业工作的时候呢，我们培训师教我的。这个产品呢也是没有香精的，经过眼科测试，敏感肌也是可以用的。最后呢，就是这个洗脸的产品它呢是号称比较保湿，同时呢也不会伤害皮肤屏障的。它的质地挤出来呢就是一个 cream 的质地，但是当你加了水之后呢，打圈按摩就会慢慢的变成泡沫，让这个泡沫呢蛮细腻的，洗上脸呢不会让脸干的。我大干皮已经测试过好几天了，完全没问题。而且呢很容易冲洗干净洗完之后呢脸摸起来滑溜滑溜的，也没有任何的紧绷感好了，一口气分享了8个我觉得夏天呢不推荐买的单品抛砖引玉大家还有什么补充吗？也欢迎留言分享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呢，记得给我点一个赞如果还没有关注小镇杰西卡的朋友，记得动动手指打开小铃铛关注我，就可以看到我随时的更新了。也记得加入我的 Facebook、WeChat 的私密购物群，在群里面呢，我会第一时间分享我的同款以及相关更多更好的折扣等你来玩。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